个公文啊，用的章啊，全部都是柯文哲自己的章。北市议员简淑培摊开公文，柯文哲一连盖了六个章，这是民国109年金华城都市计划变更案的内签，包含提到准用都更容积奖励增加20%，还有都市计划的公开展览时间地点、说明会时间以及公开展览的布告事项，跟金华城送的都市计划书，都有柯文哲亲自盖章，并签下日期2020年11月11日。没盖这六个章，没签这六个名的话，金华城根本没有机会，它的基础容积就是560。简淑培点出，都市计划案通常由督导公务的副市长盖章，但是因为金华城不是都更区域，却破例使用都更条例，所以上呈柯文哲，不止把自己装作笨蛋，还要装作不识字，装作自己是文盲吗？自己盖的章自己都不认吗？到了隔年最后一次会议，关键公文是由彭振声亲签压日期代盖柯文哲假章，但是柯文哲不知情吗？彭振声有没有跟柯文哲讲要代觉醒这个章？如果有的话，那柯文哲一定知道，没有一个副市长会偷偷摸摸去进行。市长授权章分成好几颗，假章由第一副市长使用，通常要市长有授权，案件有共识，副市长才会盖下去。也不能因为最后面那个章没有他盖的，而是用甲级的市长章盖的，就代表他前面都不知道，这个逻辑行不通。金华城案争议多年，柯文哲曾经盖过的章或是授权盖的章，将成为关键法庭攻防。 TVBS 新闻郑胜为、陈玉文台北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